90后的战友们，警报拉响，童年的广告军团正以光速向我们袭来。这不是演习，重复，这不是演习。那些年我们一起追的广告，如今成了时光的特派员，带着满满的回忆，让我们无处可逃。来吧，一人一句广告词，让我们在这场童年回忆的盛宴中一起暴露年龄。今年过节不送礼，收礼就收脑白金。脑白金，健康品，大宝，天天见，喝了娃哈哈，吃饭就是香。三鹿，妈妈的选择。喂，小丽啊，妈妈，洗脚。这些熟悉的广告词是属于90后共同的回�忆吧。还有呢，一年卖出7亿多杯，连起来可绕地球两圈。牙牙长得白又壮，大家好才是真的好。康师傅，好吃看得见。奥利奥，扭一扭，舔一舔，泡一泡。有网友说，这些广告我都背得滚瓜烂熟的。牙好，嘿，胃口就好，身体倍棒，吃麻麻香。你瞅准了，好利友，好朋友，小霸王，其乐无穷，大大卷，卷出大大的乐趣。你看我，你还看我，再看我就把你喝掉。这些广告词是不是让你仿佛又回到了那个无忧无虑的童年？那时候的我们总是那么容易满足，一块糖，一包零食就能开心一整天。如今虽然时光荏苒，但那些熟悉的广告依然能激起我们心底最柔软的波澜。当童年的广告开始攻击，不要抵抗，不要逃避，就让我们沉醉在这波回忆沙中，重温那些年我们一起追过的童年吧。毕竟有些味道永远不会过时，有些回忆永远值得我们珍藏。